今天又要来得罪厂商了，卖什么贵生生的圆筒啊？来啦，教你简单 DIY， 卖个呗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小七。来来来，上一次 DIY 垃圾桶过滤器，不，是 DIY 外挂过滤器。大家好像都蛮喜欢的哦。这次呢，小青教各位不要花大钱也能做出透明质感风的圆筒过滤器，吊打上千元的圆筒。首先呢，我们先用一个透明的密封罐，最好呢是塑胶的那一种，比较好打洞。那在网络上下定呢，一个大约在250块上下。哎呦，能办个折扣？是要在哪里买到这么漂亮的圆筒外形啊？接下来，我们用三分管，在盖子上面画两个圈圈，一个是出水口，一个是进水口。我们用之前用的电钻量好口径，直接用力的给它钻下去。我钻，一个钻得太开心，钻的桶太大了，需要重买吗？Man， 我们直接改用四分管塞入，哈哈，刚刚好。你看，那另一边就小心翼翼的钻吧。那钻好之后呢，来试塞一下，都刚好紧合。那我们接着用潜水马达套件，把它的纹饰管接头锯掉，然后呢用纸屑带缠上，塞入出水口。接着我们把出水口外侧剪短。那入水口内侧呢，伸到底部，外侧裁剪出出水口一样的长度。接着我们用热熔胶固定住管子，也防止空气外漏，里外都要涂上热熔胶哦。我们用隔离板裁切盒子的底部，再稍微把它垫高。量好入水口的位置，在浪板上开个洞，测试一下能不能盖上。那我们接着陆续放上滤材，最底层呢，我们放入纳米细菌屋，它有各种颜色哦，我们可以按照想要的方式摆放，但记得要留出入水口的位置哦。神奇净水树脂，它可以去除有毒物质跟大量的悬浮物。第三层，吸解的有机粘土守护者。最后呢，放上白棉，白棉上面也要剪开入水口的洞。接着呢，潜水马达电线呢要穿出来，我们先剪开电线靠近插头的位置，预留个10到15公分，用电钻开个小洞，把电线拉出来，然后我们用美工刀把电线两边的外皮削开，我们电线就有正极跟负极，剪成一长一短，主要避免电线接触锈斗。然后我们准备铜管以及热缩管，一大一小，这些材料呢都在电子材料行可以买得到哦。全部没走空，把外皮剪开0.5到1公分，没修多烂咯，轻轻的把外皮往外拉就可以了。在那之前呢，记得要把大小热缩管套塞进去，它不然就会像，好，是的。你没有套、啊。再接上铜管夹紧，再把热缩管移到接合的地方，用打火机烤一烤。另一边呢，也是一样的操作。最后就用大的热缩管套呢，盖住接合处。用打火机烤一烤，这样就可以咯。恭喜各位，已经是入门水电师傅了。那我们最后用1622的软管
量好需要的长度，倒水口再用拐杖管裁切要的长度。出水口呢，也接上拐杖管，然后用吸盘固定一下，这样就 OK 了。想要知道有没有制作成功，是不是有完全的密封，可以试试将入水口用大拇指塞住，然后吸吸大阀，再出水口吸一口气。如果完全吸不出来，那就表示里面是完全真空的状态哦。加水的动作呢，一样吸吸大阀，再出水口吸一口气之后，就会有虹吸的效果。到达一定的高度呢，大概是沉水马达那个高度，它就不会再往上虹吸了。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呢，只要轻轻的将盖子打开，让里面的空气往外泄，它就会继续虹吸的作用，将水慢慢的加上来。小心它快要满出来的时候呢，赶紧把盖子盖上，不然就会像这次要介绍的呢是喜兰红尾灯。喜兰红尾灯呢，它个鳍比较长，臀鳍基部偏黄，没有白色的边框。那它基本上对水质环境没有太大的要求，温度24到28度之间，换季时需要靠降温棒控制温度，不挑食，只要饵料适合嘴型，不管干料生饵它都吃。公鱼之间呢会互相撑鳍夸饰，所以呢比较建议群养，才可以看到它优美的泳姿哦。属于中上层的鱼种，性格温和不躁动，可以和小型鲤科鱼类混养，例如三角灯、三尖小丑灯、蓝色霓虹等等。另外呢，小型迷鳃类也可以哦，黄金丽丽、二线斗鱼都是混养的好对象。相信大家今天也有满满的收获，这次的赠品是，有什么想说的、想问的，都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哦。我们将从留言中随机抽出，有订阅 AC 潮音水族频道的潮友，把赠品送给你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请按下喜欢；想追踪更多的水族知识，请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。我是小青 ，AC 潮音水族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